姥姥，姐姐把我的雪媚娘吃了，你得赔我。臭小子，雪媚娘不就是包的吗？姥姥给你做还不行呐？你那不好吃，我可不要你做的。你小子，姥姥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。<笑>姥姥，我那雪媚娘放了一个银鸡都没舍得吃。臭小子，你看你小气的。 姥姥，我来雪媚娘放了一个银鸡，都没舍得吃。小花仔，你这么小气，明哥以后怎么找老婆呀？我不要老婆，我就要我的雪媚娘。<笑>哇，姥姥，你这做的比我的好吃多了。臭小子，好吃还不去叫姐姐？ 我才不去呢！宝宝，你们真厉害，刚好你自己有两个。<笑><笑>